这也是阴司一向维护的禁区，绝对不允许人间法师去试图了解。因此法术界对这方面的态度就是四个字，存而不论。叶少阳张了张嘴，没等开口，徐文长说，你不要再想问什么了，关于这个我一个字都不会透露给你，事实上连我自己也不是特别清楚。叶少阳也清楚这一点，自己套的话已经足够多了，再多问下去也是没用的。徐文长为了防止他问下去，主动总结道，当年白起尸身已被封印，却消失无踪，徐福自己也失踪了，这里面肯定生了什么不寻常的事儿，阴司必须要找回通灵法印。徐福下落不明，唯一有可能知道真相的就是白起。叶少阳说，他当时不是被封印了吗？魂力都被切割了，他怎么知道徐福去哪儿了？魂力被切割，但元神存在，当时被收在了通灵法印中，只要能将其魂魄复原，阴司自然有办法通过魂魄与元神的彼此联系，找到白起的元神所在。叶少阳沉吟道，找到白起的元神也就等于找到了通灵法印了？这也未必，不过拘拿白起元神，阴司就有办法知道当年究竟发生了什么事，从而再制定下一步计划，是必须复活白起的魂魄。叶少阳沉吟道，然后就非得我出手不可了？你是灵仙牌位，又掌握了先天八卦，人间几乎只有你能打开这混元大阵。叶少阳望着他，恕我直言，徐公您老修行在我之上吧，您老也会先天八卦吧？就算您老不会，阴司肯定也有人会吧？那你有时间跟我解释这么多，为什么不自己动手？徐文长嘴角露出了一丝无奈的笑容，呵呵，因为我是鬼，你是人，有些事儿只有人类可以办到，除了我刚才说的两点，还有至关重要的一点，你跟徐福一样都是先天灵体，徐福当年布置着混元大阵的时候用了一缕自己的血作为阵印，如今想要解开混元大阵，除非有同样的先天灵体的人类的血，否则无法做到。我这么说你应该没有疑问了吧？有，我只想说，这么巧自己是灵仙，又掌握了先天八卦，这两点兼有已经巧合到了极点，偏偏自己还是先天灵体，把这三点放在一起，如果还能用巧合两个字来解释的话，这几率就跟中彩票也差不多了。叶少阳想到，别人当然也都能想到，一时间目光都落在了徐文长脸上，等着他解释。徐文长面不变色说道，小天师，这件事放在你身上是显得很巧，如果放大了来看，你不觉得巧了？正是因为几乎没有人能把这三点集于一身，因此数千年来阴司也是空着急，没有办法，而今总算等到你，数千年才出你这么一个符合要求的法师，这算是巧合吗？叶少阳说道，听你这么说，我怎么感觉自己像是中了彩票似的？徐文长说，如果有一个名额，亿万人中只有一个人会被随意选中，不管谁被选中了，都会觉得为什么会是自己，但是放大来看，肯定会有这么一个人。叶少阳听他这么一解释，有点明白了，举了个更极端的例子，就是彩票每期大奖只有一个人，所有人都觉得自己不可能中，但其实每个人都有机会。不过想归想，叶少阳还是觉得这种运气落在自己头上似乎不光是巧合，但徐文长给的道理没问题，自己也说不出什么来。四宝说道，咱们别纠缠这个了，徐公，我只想问一句，复活白起的魂魄会不会有危险？
别忘了，当年可是青衣和徐福两个人一起才镇压他，还用了什么宝贝？徐文长说道，这个不必担心，光是复活魂魄，就算是修为通天，没有元神，也就是一副空壳子，不可能具有攻击性。小天使，你快点行动吧，咱们已经耽误太久了，迟则生变。叶少阳皱眉说道，生什么变？徐文长刚有开口，袖子里突然有青光溢出，神色一凛，伸手到袖子里取出了一只光的玉牌，喃喃道，果然来了。抬头望着叶少阳说，我不是跟你说过吗，不光是我们在找白起，太阴山的人也在找他，现在已经找上门来了。叶少阳一怔，一路上自己都在提防太阴山的势力，但是除了刚进入沙漠，有时候有一只邪物混进队伍，之后再也没有遇到，直到夏目，自己心里还在提防着，当下感慨道，感情太阴山的人跟您老一样狡猾，都指望着我找到白起之后再来抢劫，早知道我半路就回去了，看你们怎么办。四宝问徐文长，您老怎么知道太阴山的人来了？徐文长说道，你们真以为我是自己一个人来的？我早料到他们不会放过这个机会，带来的帮手都在古墓进口布置好了，古墓里有舔文封印，他们进不来，至少能撑一会儿。叶少阳听他们这么一说，心里顿时没了底儿，说道，你怎么不多带几个人来？徐文长无奈一笑，哼，这阴神不便在阳间斗法，这次还是为了阻击太阴山势力，才不得不破例。不过说起来，随我一起还阳的实力也算不错了，七爷八爷带着一帮还魂司的阴神，黑白无常居然也来了。大伙顿时震惊了，叶少阳说道，徐公，您老也太长别人威风了，有七爷八爷在，妥妥的没问题。徐文长摇了摇头，太阴山既然敢动手，自然是有备而来，不求击退，只要能抵挡得住一段时间便可。小天使，做法吧。叶少阳说，你提到太阴山我才想起来，我身边还有一个隐患没除掉，也是我太大意了，现在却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。大伙立刻好奇地望着他，这个问题有点复杂，一时间也解释不清楚。叶少阳叹道，怪我本想让他们自己现行，免得打草惊蛇，唯一失算的就是这个破水晶门，进来之后就再也出不去了，真是坑了。